压力比较大，然后其实愿意停留下来的人，我一直觉得人跟人之间有一些能量，然后也许我们本来不认识对方，然后也很害羞看着对方的眼睛，然后守夜人乐团其实在我们的部落格上面写着跟晚安有关的一些想法，然后还有创作这些东西，其实也是在疗愈着我们自己。因为有的时候我觉得这个世界上好像很多人都会觉得渴望别人来保护自己，渴望别人来爱自己，或是听自己的声音，然后我很希望其实也许你有多渴望别人来靠近你，或者是去关心你的话，你可以试着看看，如果你用这样的心情去关心别人的话，说不定你自己在关心别人的时候，你自己本身也得到了这一份关心跟疗愈。然后这首歌其实希望送给大家，就是我们不要忘记，其实有的时候觉得最伤心的事情反而是一个机会，让我们可以把身边该留住的人好好的珍惜。这首歌叫《爱丽丝晚安》，希望这份晚安可以陪伴你们度过今天每一份快乐跟悲伤。最后一首歌要送给你们。Secret rabbit